上次我和闺蜜靠着招财在河边找到了好多宝贝，于是这次我们带着招财再来一探究竟。好冷啊，这河边风好大呀！哎，这啥啊？玩具吗？捏着软绵绵的，都泡发了吧？看着也没啥用，等会拿去扔垃圾桶吧。找到了，这是红宝石。哎，我找到个项链。啊，真的？我看看呢。这啥也没有啊，你闻闻呢？啊，在这啊。看看。啊，啥玩意儿？我不该跟你穿的，这个又冷又破。我明明就看到了。怎么了？这是……哎，你在这刨什么土呀？算了算了，回家。还生气呢？感冒了吗？招财？你在这干嘛呢？我看看。哦，还是你这个小家伙贴心啊，想得真周到。给，河边风太大了吧？还好家里常备了999感冒灵，还算你贴心。嘿嘿。哎，你看刚刚招财找的草是不是这个？有点像。自然界中的环境探测仪，茂密生长的地方可能会有金矿的存在。啊！我去，我就说带着他出来有好运吧。怎么还有根红绳啊？哎，管他呢，走，带你去行政前。让我安排票。我够50啊！走，这是要我们持续10。滴滴，嘿嘿，到你了。运气都给他霍霍光了。你这钱都花光了，还怎么钱生钱啊？嘿，小娃5元，大娃15，你这……开钱了，一个娃娃免费送。时刻点个不，时刻点个不，时刻点个不。哦， 2 hours later. 换是招财，你在我们说过。毛都要被你薅秃了。我就说那钱一个没事吧，都赢了快500了，是不是啊？嘿嘿，那你这不得请我吃一顿饭呀？今天都这么晚了，啊！哎，你别跑啊！哎，我被车撞了！哇，好漂亮的蘑菇啊，肯定很好吃。今天带招财来徒步，哇，多好看的湖啊，对吧，招财？哎，我猫呢？招财，招财，你跑这儿干什么呢？灵芝，这得值多少钱啊？招财，你别跑了！我去，这么多灵芝，不会捅到灵芝窝了吧？招财，再去找找还有没有其他的。啊！大家知道我为什么要先拍一拍再采吗？我靠，这里还有松茸哎！圆圆的招财了这么大一个，嘿嘿，这些肥肥嫩嫩的松茸得值多少钱啊？对吧，招财？你又在干什么？哇，好漂亮的蘑菇啊，肯定很好吃，对吧，招财？这你都敢吃啊？上次带招财出来寻宝，没想到招财居然找到了好多宝贝。这次我又带招财来河边寻宝，这2天水位都下去了，河里的宝贝肯定都飘上来喽。这么快找到啦？我看，这啥也没有啊。招财，我们是来找宝藏的，不是来捡破烂的。真拿你没办法。哎呀，招财，这边到底有没有啊？这看着也不像有。我靠，宝箱，宝箱，宝箱，我来喽！是谁塞满了我的书包？这么多首饰，不会是谁被人掉河里了吧？如果有失主看到此视频，一定要告诉我，我好还给你。招财，你到底能不能行啊？我靠，那是个……难道刚刚的首饰盒？招财，招财，快回来！啊？
谁家好人用这种手机壳啊？这是玉，我去，这成色也太好了吧！你刚都没看到，还是我眼力见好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！嘿，这下发肥皂，这什么石头啊？之前招财带我找到好多宝贝，导致闺蜜非常羡慕，于是我们又来寻宝啦。哎，这里面有黑球球的，也看不清啊。这里面好像有没有什么？我去，这什么石头啊？哇，干得漂亮呀，周才，继续吧。诶，这里面有东西吗？没有啊。招财，你干嘛？我不信你了，我自己找去。你跑那么快干什么啊？哦，好漂亮，但上锁了。哎，别啊！这里面有点像200大珍珠，对吧，招财？那我怎么知道？你干嘛去啊？哎，这颜色，这光泽，怎么也不像珍珠啊！哎，怎么停电了？哎，这个在发光啊！这东西到底是个啥？之前带招财来河边寻宝的视频有1000多万人看过，今天我又带招财来河边寻宝，结果把金手镯弄丢了。丢哪了？我妈知道非杀了我不可。哎，招财，你找到啦？这是古币，但是怎么总感觉哪里怪怪的？哎，这是银票，还有个 U 盘。不对呀，那个年代有 U 盘吗？这里面不会藏什么秘？哎，招财，你又有什么发现啦？这是，我靠，河蚌，这么大个，里面不会有超级大珍珠吧？走，回家给它撬开。怎么搞得这么脏啊？身上都湿了。当然给你试试我新买的鸟语花香宠物应该香 H4 双峰肌配置高速速干，而且还是4面无死角循环疏风，实现真正吹干，在家就能解放双手。像招财这种毛厚实的毛，40分钟就能轻松速干，而且你别看它风速大，其实一点也不吵不闷，胆小的猫咪也能适应，再也不用担心猫咪外出洗澡应激了。趁着招财在烘干，来看看这个蚌能开出什么。我去，这么多珍珠，要发了啊！这招财找的什么蚌啊？这珍珠也太小了吧！这是金沙。大家觉得这些值多少呀？当闺蜜送我礼物，却要我自己去找。这荒郊野岭的，到底会藏哪儿啊？招财，你快帮我找找。哎，伞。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招财，有发现啦？自己看吧。无字天书啊！捡到此本的人赠我3000万。切，谁会信这个？嘿嘿，万一呢？有病啊！哎，扫码送帅哥独家露骨照片啊！我还会信？我该不会这图里？哎，这碗我好像在网上看过，这10几万吧？招财，我们去鉴定一下。要去你去。嘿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！我的10万。什么破玩意儿？又是这破伞！干嘛？